通过啊，这个我们尤其县市自治的话，必须要选举哈、哦，来选以能。那这个民调呢，也是决定在当选与否。当然，这个我们也考虑到，你的民调高，你的几率就高。所以呢，啊，这个当选的决定性是在做民调了哈、哦。当然，公务人员宪法这个赋予的保障呢，就是基本权益啊，在法律的依据下呢，必须要有的权益，我们也要去做考虑了哈、哦。当然，目前来讲的话，我们啊，这个在审议这个条例当中呢，我们也有这种同理心呐、啊，也有这种慈悲心呐、啊。希望说，公务人员大家做的很多啊，当然了、啊，也有一些造成很多的不理解或者政策啊不明确，哦，很多的这个理由，我们也来做一个啊这个见解了哈、哦。那我想我们希望的把这个制度面哈、哦，过去公务人员考稽华，它不外乎啊最重要就是有几项哈、哦。第一个，考稽如果是甲等的话，它不但是一个荣耀。过去啊，全序部对整个公务人员考稽如果列入甲等，他在升迁上他有优等的这个啊这个优先顺序。可是我们现在好像是变质的公务人员，然后、哦、这个制度已经破坏掉了，哦，俗语说一句，苦干实干，撤职查办，东混西混，一帆风顺。所以啊，造成怎么样，在考绩的评比上呢，啊这个我想啊，这个工作绩效是70%，工作态度是30%，这个早案呢，我们来做一个明定啊，3%了。这个3%来讲的话，我想在整个这个制度面里面会造成怎么样？过去有很多的公务人员，如果把考绩列入升迁的一个评比的话，透明化的来讲的话，大家会重视这个整个他的学历、他的能力、他的工作态度。那现在反而这个制度破坏以后，很多人都没有真正在做事的，怎么会就是要怎么样去做人际关系的，去做一些啊无谓的啊这个这些啊啊这个好像这个公务人员的不该做的事了哈、哦。那我们现在目前来讲的话，我想这个如果制度化以后，会有更多人呐、啊、更积极。如果给予他们的啊这个在整个公务人员的基本法里面，他应予做的，我们就应该给他的保障。啊，现在呢，好像有时候现在政党轮替不仅是中央，地方也常常会有。可是啊，这个牵涉到个人的这个主观意识呢，如果现在3次的平等啊，就要这个之前啊。那这个来讲的话，无形中啊，当然会有很多啊，造成不必要的这些优秀的公务人员，像过去呢，啊，这个88、89年的时候，省政府的时候，那些公务人员的绩效，跟现在的中央公务人员的绩效，各位我们可以做参考，提出来做一个参考的意见。过去的部会的啊，这个机关的，不仅是厅处的2级、3级，甚至一个联络员，他的积极度跟他的啊负责度啊，是相当于现在的部会所长还要高。这是怎么样？我想，这个全序部都相当了解，这就是管考的问题呀、啊。我们应该要这个考绩啊，啊这个评鉴。应该要把配套都提出来，你配套不提出来，你主要说制定这个3%了哈，哦，那我现在就说，现在3%的一个啊提出以后，考核责任呐、啊，主管机关如果考核以后，第一个，他的如果被我们这个平等的向保信会提出就绩以后呢，如果他这个不符合平等的话，这个考绩的主管绩不能，他的绩这个考绩啊不能甲等的，这要附带连带责任啦、啊、是不是？
所以呢，我想啊，在审查会会有相当大的一个机制，透明化。所以在整个这个考核责任啊，哦啊，这个必须要有一个配套措施了。那公务人员的考绩几乎都是每年才有考绩一次。我想做一个建议，现在就是说我们啊有一个什么 KPT， 各位不知道听过没有？这个哈、哦、可以做参考，可以去引述这个企业界的，他来做一个评鉴。你不要说每年才考绩，每个月都有考绩，你的啊这个能力哈、哦，这个工作表现，还有工作态度，还有他的啊这个，哦这个有没有迟到早退，甚至于他如果说有犯错的话，当然他就这个考绩就不可能有甲等了嘛，哦当然无可厚非。可是啊这个机制如果建立起来的话，我想配套会更好了哦。另外呢，就是说他这个、啊、只要这个考绩啊这个有这个评鉴的话呢，这个每个单位他的人数他的工作细项不同等啊，有的他本来这个整个单位里面就相当的绩优，有的他的单位呢是因应在整个无论在制度面在实施面就差距很大，就如同刚刚有一个单位来问我，他问说委员，我昨天找他一个问题，我问他说你这个什么时候啊？我请托你一件事，人民的请愿案，他从11月就开始了，到现在4个月，他没有给我回复。我问他你什么时候？他说我们要在开会做决定。啊，你什么时候开会？他说我不知道。哎，这个就很明显的一句话，表示这个整个行政制度里面，你就没有一个评鉴制度。如果照这样子来讲的话，那以后几乎没细项，大家都是维系在这个原则，那个制度上了轨道以后，我想就不会排除在这个3%之内。那另外当然目前呢、啊、很多特别提到关心到，如果是这样子来讲的话，是不是会造成刚刚几位教授所提到的新进人员啊，你新进来嘛，啊你新的同仁啊，这个从啊可能是他下半年才进新进，上半年没有考绩啊，跟人家比较起来，他的分数就比人差。另外有一种考虑就是说，妇女他刚好碰到产假，他请假比别人多，他就是要啊这个考绩就是平等了、啊。如果他一生当中服务25年，他生3个孩子，他就完蛋了，啊是不是？弱势团体残障的也是一样，所以这些是不是我们做参考的？都要列入考虑了哈，当然了、啊，这个整个上有政策，下有对策了哈。行政组这个铁则啊，在整个也有委员会啊，专家的一个咨询啊，巧立名目了哈。当然也有很多了，如果配合像过去配合 A 钱的，当然他就步步高升了；如果他不配合政策的话，他就黯然下台。所以这些啊。我想也建议哈，如果是不是能够分为优质的前段班的后段班的，不要说每一个好像是啊这个补助方式啊齐头式的都是要3%了哈，这样子反而会让很多公务人员啊没有积极心，没有进步心了哈，而且不同单位不同的工作业务啊考绩啊应该是不一样的，好不好？有的他的细项很多，一天啊可能累积50件100件，可是它是很简单啊，可是有的他比如说拆违章建筑啦，他做一件啊，做一件就增加很多的民怨，